菲律宾补给船冲破中国海警船的阻拦，成功向第二托马斯礁，即是中国称为的仁爱礁运输补给之后，星期日向海牙国际仲裁庭提交了诉状。中国表示，中方绝不会容许菲律宾方面以任何形式侵占仁爱礁。菲律宾推进国际仲裁的实质，就是要掩盖他们非法侵占中国领土的图谋和在南海挑事的企图。菲律宾外长罗萨里奥在星期日说，菲律宾向海牙国际法庭提交了10个卷宗、大约4000页的资料，详尽了可以适用的国际法和相关的证据。With firm conviction, the ultimate purpose of the memorial is our national interest. It is about defending what is legitimately ours. The Foreign Service Institute and other agencies such as National Museum.And finally, it is about seeking not just any kind of resolution, but a just and durable solution grounded on international law. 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洪磊星期一对菲律宾将两国对南中国海领土的争议提交国际仲裁法庭裁决进行了驳斥。菲律宾方面推进国际仲裁的实质，就是要掩盖其非法侵占中国领土的图谋和在南海挑事的企图，是滥用国际法律手段的政治挑衅。这也再次表明，中非之间的争端是领土争端，不适用于国际海洋法公约。3月29日，菲律宾的一艘供给船冲破两艘中国海警船的阻拦，成功抵达第二托马斯礁，为那里的守军送去补给，并且送去换防人员。中国海警船在阻拦当中曾经用英文向菲律宾船只喊话，警告对方要对他们的行为后果负全责。1999年，菲律宾海军故意将一艘二战期间的运输船拖到第二托马斯礁附近搁浅，以此宣称对该岛礁的主权。此后，菲律宾一直定期向那里送补给和换防。